我们现在说一下 L1 车型蹭碟异响的问题的排查指引。蹭碟异响一般涉及到3个方面。第一个，来临碟刹盘变形；第二个，来鳞片磨损的严重；第三个，碟刹座松动，或者说这个位置不居中，间隙不均匀。我们首先说这个碟刹盘变形，我们空转一下，看它是不是有声音。一是看它是不是有声音，二是看空转的时候这个碟刹盘有没有明显的摆动。如果有的话，首先可以人为的去搬动一下碟刹盘，把那个变形的位置给它纠正。如果说这种方法无效，那就要更换碟刹盘，把碟刹盘换掉。第二个，我们说这个来鳞片的问题。如果是说在骑行的过程中有那种比较刺耳的金属声，那多半就是这个来鳞片的问题，来鳞片磨损到铜基表面了，就会有那种刺耳的声音，那我们就更换这个来鳞片。第三个，如果说是这两个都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就适当的调一下这个刹车，把这两个松掉，把这2颗螺丝松掉，调一下它的间隙，就完成了排查。前后轮是一样的，前轮是辅助轮，排查的原理是一样的，一个是碟刹盘，一个是来鳞片，一个是碟刹座。